吃安眠药长期下来，再加上剂量过大，会迷迷糊糊。他说他太太最近记忆好差，你知道发生什么事？他说有一次他跟他太太吃完午餐。然后到了大概1点多2点，他太太问他说：“哎，我们什么时候要吃午餐？”他明明才刚吃过午餐，这表示他连吃东西的那种短期的记忆都会忘掉，所以他有可能把那个他吃过的那个血糖药，他一天只要吃1次，他可能吃到3、4次。我觉得这个最有可能。好，当然这个是不是有其他原因？我们后来还是要收住院观察一下。后来收住院，把他的一些安眠药先停掉，血糖药那个先停掉，观察一阵子，哎，记忆人就变得非常清爽。所以药不能乱吃，对，真的不要依赖安眠药，不要依赖，那个就是依赖性的就不好。来，审判医师好不好？好啦，医师团，欢迎。还有我们今天3位特来宾。洪永祥医师出书了。哎呀，恭喜！肾脏求救中啊！对，肾脏求救中，真希望洪永祥医师40岁之前告诉我这些事哈。这40岁以后就不用告诉了。40岁肾功能会血崩般的下降。那我们希望是说这个是我唯一一本也是毕生的肾脏医学的精华。这是唯一一本。对，就是他以后也不会出了，是好不好？他所有精华集于一周，看销量。是了。我们是希望那个肾脏健康的不要进入慢性肾衰竭，那慢性肾衰竭的要努力抢救肾功能，不要进入洗肾哈。对，那花不到400块就可以把我毕生精华带回家哈。那我先买2本了，请大家多支持洪医师的新书。有一个调查是70%的人觉得自己的记忆力1年比1年差。这是肯定的啦。我是觉得1天比1天差，但其中最健忘的有3件事。对，第2名、第3名是手机。手机是一定的。钱包。常常出门想说我手机呢？出门想说外机呢？这样子。你猜第1名是什么？第1名啊！我给你个提示，你刚刚在化妆间就有这样的迹象。真的吗？真的。你刚刚我刚才化妆间想什么想不起来？名字。对，这就是。不是我想名字其实是我的罩门。真的。我想我人我过目不忘。30年前看过，我说，你上过我节目对不对？真的。你是人脸辨识我很厉害，但记名字 ID 很强。记名字我没有办法，所以我跟你讲，我去主持那大型活动比如说那个，我跟你讲名字知道人讲不出来，惨了。那我想是最尴尬。真的。所以今天就来考大家记忆力变差，是不是？有可能因为哪些症状啊？像你刚刚那样子。对，你们就好好的考一考。好，那我们今天一样，该你下去了。那我就跟阿丁啊，阿丁就这样了。有一个荣幸的女主，那佑熙你们就在这边。好，你选我是因为我不能跟小哈一组嘛，导播带不进去。而且这个地板容易摇了，容易倾斜。我们今天惩罚蛮严重的，对，真的吗？待会再告诉你们，要不然你们可能现在就会怕了。对，好吧，让我们来进行第1题，一起来选吧。来，小婷有缺铁性贫血的困扰，请问下列哪个行为容易加重小婷的症状，进而影响记忆力？1. 躺着追剧又起身；2. 经期喝热咖啡；3. 常吃水果。常吃水果。这个我觉得有点离谱了常吃水果是好事啊。请抢答。你怎么那么快啊？快真好默默，真的，我那汉龟泡也是很灵活的。你说，我一定是这样。对啊。没有，我们佑心有案例是不是？我的话，我是不确定我有没有缺铁性贫血，但是我觉得我应该有姿势性的贫血，因为像我生完小孩之后，月子中心回来，我小宝宝那一阵子是自己带，那晚上的时候他不是2个小时、3个小时要喝1次奶奶嘛，半夜起来准备就是要给他泡牛奶的时候呢，然后突然间他的奶嘴就是掉在地上，滚到沙发里面去了，我就下去捞啊捞，捞啊捞，捞很久。然后就一直维持那样子低的姿势，就总算拿起来之后呢，哇！突然间一阵这个晕眩，我懂。我整个晕眩到好险，我是站在沙发旁边哦，软的好险。我整个晕在上面好几秒钟才能够恢复。然后那时候我就抱着宝宝，把他抱紧紧的。我拿到奶嘴之后，我就想，好，宝宝不要哭，塞奶给他。然后塞奶嘴完之后呢，奇怪，他还是一直哭，一直哭。
一整个晚上，1个钟、2个钟、3个钟。后来我老公因为他隔天要看门诊嘛，所以就是要很专心，要睡饱，就他受不了了，他就说。小孩子怎么一直在哭呢？我说我不知道，会不会是身体不舒服？结果他就说，我看他这个样子哦，舌头一直伸出来，是不是饿了？然后我就说，怎么可能饿了？那么快就饿了？那个护理师说大概多久他才会饿？结果我老公受不了，他说。你现在就赶快先去厨房泡奶奶试试看。结果我就去泡完奶奶之后，我塞进去那一刻，天哪！我女儿跟饿了一辈子的感觉一样，一直狂吸奶哎。你多久没喂？她真的饿了。经过了2个钟头，又让她哭了2个钟头，总共4个小时、5个小时，太久。原来为什么你知道吗？我那时候就是因为这样子一个贫血的动作，我不是倒在沙发吗？结果起来之后，我原本要去泡奶奶，我忘记泡了，超夸张。我说你这也夸张，看不看饿，再泡一点，再给喂一下，看干嘛？那你哭干嘛呢？没有，因为新手妈妈就很谨守那个护理师规则，一定要几个小时喝多少。对，然后要怎么做，他都会有一张那个。表单给你，就按表操课。所以我竟然让我的女儿那时候，我就其实非常的就是自责，觉得说自己怎么会连这种事情都忘记了。不会了，也养大了，好放心了，好不好？小孩长那么大，对啊，没有问题。我妈都是随便喂的。你们的答案什么？什么答案？我觉得是喝咖啡。你觉得是什么？没有，因为我知道不可能。对啊。可是水果，但是因为你们俩快一点好不好？时间我们只有1个小时的节目呢。没有在听因为维他命，因为热咖啡有维他命。怎么样？对，热咖啡会影响铁质的吸收，所以你缺氧的时候，你的脑袋会更空。哦，对。好，他们的答案是2。来，我们请这肾脏求救中来帮我们公布。答对了。你知道有贫血有差啊。是哦。我们在讲说这个重点在缺铁性贫血嘛。是。贫血，你知道为什么贫血会影响到我们的记忆？其实这个红血球是携带氧气的，好，那么你贫血就是缺氧。你全身处在一个缺氧的状态，大脑缺氧长时间就会影响到你的记忆，所以要想办法把血色素拉上来。缺铁贫血就要把它铁给拉上来。所以你看，第一个答案其实大家都很容易淘汰掉，那叫姿态型的低血压。是哦，坐太久，这个只要稍微慢一点呢就恢复了，所以不会影响到你记忆。哦，常吃水果，这个列在里面，我也觉得蛮奇怪的，为什么？第3个常吃水果是有帮助的，因为维他命 C 会增加铁的吸收。对，所以说缺铁贫血要多吃一些水果啦。好，那当然答案就是经期喝热咖啡。其实刚刚那个慧珍有提到啦，其实咖啡里面有个叫单宁酸的，会抑制我们铁的吸收。啊，你在经期的时候，经期已经大量的在流失铁了，你要让它吸收减少，你就雪上加霜。其实台湾缺铁性贫血的女生好多哦，经常都只是程度不一样哈。我那一天有一个门诊，我看到9点，然后8点半的时候，那个就有人打电话进来，有一个女生听起来，然后30几岁，她说洪医师，我有挂你号，那我正在赶去，然后我一定会出现，你一定要再等我一下哈。她坐公车坐过站了，她睡着了，然后过站，然后她必须从那边再坐回来。她说她一定会赶到哈。那我说好，没问题，我会等你哈。啊，后来就来了，我就看她脸色惨白，我在想应该是太赶了吧，怎么脸色惨白，然后一直在气喘吁吁。哦，那她就说哈，她最近人就是好累哈，好像就重感冒，永远没有好那种感觉，记忆力也变得非常非常差，而且哈。大把的头发掉，一抓就掉头发，然后稍微走路一下就会喘。那我看一下他脸色惨白，好像休息一下还是没有恢复。我说这看起来就是贫血严重哈，就验了一下血色素，血色素剩下6.5哈。刚刚正常女生是12到16，我说你贫血很严重，他说他早知道他很贫血严重啊，那他经期的时候会掉得更快。我翻一下他的病历，他以前经期的时候是9点多，那为什么最近又掉得特别严重？那他就说，因为他很累。你知道贫血人会很累会做什么？现在人就想到就是咖啡嘛。他以前咖啡喝1杯，更累了就喝2杯。他最近是喝3杯，已经喝了半个月了。那我刚才讲这叫雪上加霜，做错了一个动作，所以血色素又掉6.5。那我就说你这样太严重，我先帮你转到急诊室，先输一点血，然后之后你到妇产科去把那个问题找出来，不能大量的经血流失，然后另外就把咖啡戒掉。
那我后来发现，其实你知道，咖啡影响那个铁的吸收是那种，尤其是植物性的铁。如果说你吃红肉比较不受影响哈，所以如果说你又要同时在进又想喝咖啡，那你就要多吃一些红肉。但如果吃那些什么深绿色蔬菜，那含铁菠菜啊这些那些就有可能会受影响哈。但那个后来把它处理一下，那血色素就慢慢上来。所有缺铁性贫血都可以治疗的，你不要放着让它长期缺铁贫血，很多时候就影响到你的大脑、你的记忆，影响到你心脏衰竭哦，这一定要治疗。对，我们男人是不是比较不容易缺铁？当然是吧？对，因为男人月经期的问题。其实血对没有流失，男生常见就是那个痔疮啊，很多时候就是痔疮。好了，这边得了1分了哈。好来，马上我们现在我们下一题。脑部血液循环不好，也有可能出现记忆衰退。三高就是脑部血液循环不佳最常见的原因。请问改善记忆力和控制三高，哪一项食物较为合适？1. 绿茶，2. 凤梨，3. 低脂巧克力。请抢答。这是我，对不对？高跟鞋也是很灵活的。厉害没关。系，反正你们也不一定会对。说的也是，说的也是。好，来，这里面有绿茶，凤梨，低脂巧克力，哎，我觉得应该是1啦。三高哎，改善记忆力，改控制善三高记忆。力，控制三高。低脂巧克力，因为低脂巧克力它不一定表示说它就是那个巧克力浓度高的。我知道，就比如说黑巧克力要吃95%的，95%，可是我听说75%就可以，以上就可以了。那我不知道低脂巧克力算不算是这个浓度这么高的，说不定它浓度并没有那么高。所以我觉得应该是1。你觉得？你讲那么多，你有没有三高？你有没有三高？我有一点。那我有很多三高。哦，那好，我听病友的。好，我有很多，就是比谁高来做决定就对了，好不好？服你，好不好？来，我们请我们的朱医师。好，答案1正确。对，绿茶的话，里面有很多抗氧化的成分，还有一些儿茶酚。有些研究发现说，可以降低血里面的坏胆固醇，增加好胆固醇，促进血液循环，降低动脉硬化，所以这个是有帮助的。那凤梨算是一个天然的水果，但是其实常常糖分比较高啦，吃多的话其实会造成糖分比较高的负担。那低脂巧克力没错，低脂虽然是低脂肪，那巧克力里面有一些抗氧化物质，但是的确它不一定是高浓度的巧克力，而且常常含有很多的糖分啊，糖分比较高，糖尿病患者、三高患者也是一样负担比较大，所以答案是绿茶，没错。哎，那绿茶还比咖啡好的感觉，对不对？好，我是觉得茶比咖啡好。对，我是个人，我不喝咖啡，我就喝茶的。关于记忆力的部分的话，我之前有一个个案啊，50几岁的男性，他到我们诊间来，家人带他来。那就说，最近这1个月哦，记忆力变得很差，反应很迟钝，而且本来会做的事情好像都不太会做了。遥控器像冷气啊、电视机遥控器，好像也都不太会用，不太会操作。他家人就很担心他是不是失智、记忆力衰退来看诊。那问起来的话，第一个他才1个月变坏哈，跟那种阿兹海默症、退化症那种1、2年慢慢变差，其实不太一样。而且再问看他病史，他以前也有高血压、糖尿病、胆固醇，也有小中风过。就是看起来其实不像是这种退化的失智症啊，可能就是属于血液循环不良、动脉硬化这种血管性失智症。那发现这样之后，就给他建议他好好的控制他的三高、血糖、血脂肪，给他吃一些通血栓的药物，也鼓励他多做运动啊，参加一些失智失能延缓的课程。过了几个月回来之后，家属觉得他动作变得比较灵活了，那讲话反应也变得有点改善这样子。一般大家觉得记忆力变差的话，有指哪些可能性呢？第一个刚刚讲到像动脉硬化、三高造成的这种失智，它常常是一些执行力变差，本来会用手机，本来会用遥控器做一些事情，现在不会做了，走路变得比较不稳定，这叫做三高型动脉硬化型的这种失智。那我们常讲的阿兹海默症常见的特性是短期记忆力变差，刚刚有没有吃饭就忘记了，吃过了药也忘记自己有没有吃药啊，钱包找不到，钥匙找不到。还怀疑别人偷了他的钱，这样子就是这种短期记忆力变差是阿兹海默症。那其他像有些人是忧郁啊，他的表现可能就是有一些情绪不好，变得很冷淡、淡漠，对什么事情都提不起兴致啊，专注度下降，记忆力衰退。内科疾病有些人可能是甲状腺功能的一些失调，或者是尿毒症、肝毒症、肝脏疾病，导致整个人就是变得很迟钝，反应很慢。那记忆力也变得比较不好，这样可以大概做一个分辨。现在这个记忆力差的阿兹海默症等等的，其实越来越多。对啊，对不对？随着年
年轻，像 Bruce Willis 有没有？他可能已经不认得家人了。哇，对啊，你们有看新闻啊？有啊，有啊，曾经的对，他有拍，家人还帮他拍影片哦。对啊，但他的记忆力退化的很快。天哪！好可怜。好了，所以好好的把三高降下来，好吧？来，我们来看下一题。小乃最近压力大，造成忘东忘西的现象，请问下列哪个方法可以缓解小乃的压力，改善忘东忘西？1. 发呆5分钟；2. 遛慢慢维持运动；3. 边看脚本边跟波波玩。你们讲慢慢波波谁知道啊？溜慢慢那是我们家的狗啊，一个比较老的狗，10岁的狗。波波呢是我们家3岁的狗。他们两个，请抢答。你不知道，而且他刚才那我跟你说，晚上还在当保全呢。你要跟他抢。认输了，认输。我偶尔会去日本玩相扑啊。他也算外籍小天后。对呀。对啊。嘿，问题是什么？什么？哎，你有没有看题目在抢答？你有没有造成忘东忘西？你有没有方法忘东忘西过？我其实常常啊，真的哦。我跟你讲，我真的有一次很夸张，因为我不喜欢喝那个，你知道，就是饮水机里面的水，因为我们很简单，在家里装个饮水机或热水瓶，你就是直接用就有了。对啊。对，可是因为我总觉得那个有味道，后来我就决定用烧开水的方式。我就是先过滤完之后，然后再烧开水。然后有一次呢，我真的拍戏压力太大，因为那时候我们就是一天要背很多台词。有一天在烧开水的时候，我就烧了，然后我就完全忘记它了。我就把它放在那边烧，你忘了关火，我忘了关火，人家才会，因为是白天，所以我厨房也没开灯，所以我根本压根忘记我在开那个有在烧开水。怎么办？你知道后来是我们看到那个白烟这样冒出来，我就说我们家为什么有烟？我赶快冲到厨房一看，哇，那个火还在开，然后我的那个热水壶整个都被烧黑了，然后那个水已经到底了，你知道吗？我完全不知道把它忘了多久，起码1-2个小时以上这样。忘了关火是最危险的。对，这个真的造成我后面很大的阴影。因为我现在啊，只要烧开水，不管是白天或晚上，我一定把厨房的灯打开，让引以为戒，说我那边是亮的，他有事这样。那你觉得答案都是？答案什么？啊，所以是发呆5分钟，其对不对？实这是送分题，你知道吗？真的吗？因为你没有觉得2跟3是一样的事情。哦，对啊，它都是有在动，对不对？而且你就有压力，你还在那边做，但慢你们可不可以快一点？看波波就很累，所以答案是发呆5分钟。好，其实就是让自己发呆5分钟，其实就放空了。对，放空其实人就讲放空，有时候很舒服的。好，我们请肖医师来。好，这个答案。不过这一题我看起来还是不太好答哈。真的对吗？因为我们一般来说，其实应该讲很想运动。对运动其实对舒压很有帮助对啊，可是对记忆力的恢复可能帮助也不大，因为你脑子还是运动的时候，脑部还是在。但是我这样一看，有时候发呆5分钟，一发呆，什么忘的更多。忘得更干净啊！我彻底的忘掉。然后第3个答案说，边看剧本边跟狗狗玩，这也太累，因为你还是在背台词，你脑部蛮辛苦的，一心二用，所以对记忆力的恢复可能帮助也不大。但是发呆这件事情哦，其实我们最近很多神经学的医学，他知道说，其实你在发呆的时候，或者你稍微闭目养神哦，是脑部在排毒。你假设排毒排不干净的话，脑部的记忆力是不容易恢复的。是。所以说其实发呆是非常好的。那我这个忽然间想到一个研究，因为我本身是做职业医学相关研究的。那在20几年前，有个神经科医师做了一个研究，他那个研究做什么呢？希望老板们让员工在中午可以休息。他怎么做呢？同样一群人，中午的时候来，叫他打字，看的一些英文字叫他打，那看他的准确度。可是第1个礼拜呢，没让他睡觉。那第2个礼拜呢，中午让他休息以后再来打。结果居然是休息完以后打字的准确度高很多。
所以那个研究的结果是说，请大家在中午，就算你只有5分钟，你也休息一下，闭目养神或者发呆，对你脑部排毒都好，可以让你的短期的记忆力能够恢复。哦，放空的。现在人有5分钟就滑手机啦，玩5分钟就看手机了，你可不睡觉，都在玩手机啊。所以中午尽量让自己留个最少5到10分钟嘛，让自己稍微放空休息一下，闭目养神，你下午的工作表现一定会非常好。好，对，好啦，2比1了。过来干什么啦？有没有？怎么可能？我们想说怎么会抢不到？离你也太近了吧？你看这个要有点职业道德，好不好？不是，有点水准好不好？清查他。大人冤枉啊！这个桌子不是我摆的啊，我们上来就站。来，对啊，我上来就在这里。我们来下一题，准备来，请出题。第4题，睡眠能有效帮助大脑代谢废物，若是睡眠不足，容易增加罹患失智症的风险。请问平均睡眠时间低于多少小时以下，会导致失智率增加30%？一、8小时；二、7小时；三、6小时。哇，这个很难的，这么精准啊！8、7、6就差1耶，请抢答。你看桌子公平了，人生也公平了，对，这样不公平。那答案多少？我也不知道。我上次看到一个报道，好像是7个小时。17小时。对，但小哈你，那你自己的案例，你讲一下。我自己没错，因为我自己。可是我觉得现代人，你真的要好好的睡到7个小时以上太难，不容易。就像刚刚乃哥讲，你还年轻啊，像我们就65了，要睡7个小时，中间没有间断，不可能。会起来上厕因为要起所吗？来尿尿，对不对？对，我觉得这是最烦的，这是一点。还有一点就是，比如说好，大家就会讲说，哎，妈妈熬的不是夜，是自由之类的。大家比如说晚上有时间，宁愿追个剧啊，好，追完剧以后，哎，时间差不多喽，好，躺上床再看一下手机。所以真的。就算说你有这么多的时间，你也会想要做其他的事情，看手机什么的。所以我觉得真的很难睡到真的7小时。像我之前就是因为在球队任职，然后刚刚到球队，那个压力也蛮大的，然后再加上又有比如说出外景啊，然后还有在演艺圈的工作，所以那个时候睡觉时间真的对，真的太忙了，睡觉时间真的很短，每天大概顶多大概5个小时左右。就这样子维持了好几个月。结果那时候刚好，因为又在球队，然后又在那时候也在拍一个戏。哦，对，那个拍那个戏的时候是在台中拍。然后呢，有一次，对，就比如说那一阵子就经常台北、台中坐高铁这样子。好近哦。对，结果有一次是刚好那一天不拍戏，要去新竹比赛，然后我就上了高铁，就很直接的我就买了台中的票，就坐到台中，然后一下车台中站，我心里想说，我今天到底是要来比赛还是要来拍戏？我来台中干嘛？不对，我是要到新竹去比赛，完蛋！然后赶快，对，然后赶快又咚，还好不用再买一张票。对啊，不用，赶快咚又到对面的月台，再上车，再坐回新竹。那其实时间上面还好，就其实到台中到新竹大概快了，半个小时就到了，半个钟头左右。但是那个就觉得我那一次就真的吓到。我想说，哇塞，也是一样。我想说，我是不是失智了？我怎么可能明明只是要去新竹比赛，我会坐到台中？但小哈你失智不容易走丢。哎，真的很好找，不是不容易走，很好找。真的，对也对，很好找啦，很好辨认。哦，反正我只要不要。你说这个我好有共鸣哦。我应该是娇小，我也是很好找。人有时候太累了，真的也会这样子。对啊。而且你几乎。可能3天2天就往台中跑，你的记就往台中了，对不对？真的会这样。好，你的答案是2， 7小时。7小时。好，来7小时，答错。哎呦，那这是我觉得是6，送分啦。对啊，当然是6哈，因为6、7蛮难抉择的。没有，我其实这一题我觉得是6，因为7姐也都够了，但是不要小于，我觉得最起码你要睡个6个小时。3，是不是？3正确答案。正确。桌子放回去了，反正你答不对。哎，但是好睡6小时也不容易了，现在。对啊，是不是？我们在睡眠的时候啊，除了在大脑休息之外，其实大脑也在
分类、整理一些白天的这种学习到的东西，那把它变成一些长期记忆，或者把一些不需要的东西把它删除。那同时间在睡觉的时候，大脑也在排除一些白天累积的毒素啊。那如果睡眠不足的话，可能毒素的排除会不够多，时间累积下来久的话，可能会造成失智的风险增加。那小哈兄刚刚讲到的情况是另外一个情况，就是说睡眠不好的时候，短期啦那几天可能整个专注度啊、记忆力都会下降啊，那个是比较短期的影响。那长期来说，可能也会增加失智的风险。长期小心哦耶，你要注意。还好，你现在那个球队的那个现在还好，球队没有了，没有嘛，对不对？听起来蛮可怜的。还好嘛，现在还在球队啦，但是对，但我说职务，对职务不一样，没有现在不一样现在当教练再轻松一点嘛。比较轻松。对呀，对，球队也没那么忙。对，身体健康比较重要，好不好？我们第一轮结束，现在是多少？3-1啊！哇，好厉害哦！我要跟我们主持人拼哦，太难了。对啊，他很厉害，对不对？因为我们长期在每个礼拜在听，涉猎比较广，好不好？不好意思他的队友又比较有内涵，也不用这样。接力。对，好了，来，好，第二趴的我们严选题，来，请出题。长期习惯服用某些药物，也很容易造成记忆力衰退。请圈选出下列5个药物中，哪3样容易导致记忆衰退？1. 止咳药，2. 退烧药，3. 抗过敏药，4. 安眠药，5. 消炎止痛药。哪3样？看起来都完全对哦。这安眠药好像3样，对，3样。就是送分吧？会不会？我是不知道啦。好，1、2、3、4、5有3个，已经明白告诉你哪3样。我怎么觉得这5个都会啊？记忆力衰退。我觉得只要是吃了之后会想睡觉的，应该就我觉得是这样。来，好，请写出来。好，写出来亮版。没关系，你的。请大家把答案拿出来。2、3、4。退烧药、抗过敏还安眠药，这边是2、4、5，2是退烧药，4、5还有消炎止痛。好，那个慧珍，你先讲你。其实我的案例，我为什么讲？因为我们刚才一直在争执一个答案就是2退烧药，因为我觉得是过敏。对，但是因为我曾经有吃过退烧药而发生惨事，我那时候也是在拍戏，然后因为我就是感冒，然后发烧，那我想说隔天要拍戏，所以我前一天就是一直陆陆续续，就是大概4个小时、5个小时，我就吃了退烧药，我想要把那个烧压下去。然后隔天呢，我就吃了药，我就去拍了。然后那一场戏很重要，你知道那个苦主叫做检场大哥。我们那一场戏呢，就是他有正宫跟小三，然后我们刚好某一天我们3个人遇上了。你是小三，对，我就是小三。你是小三，你是狐狸精啊！这个戏收视率应该不好。不要这样，青菜萝卜猪肉都有人喜欢嘛。对啊，然后那一场就是刚好就是我跟他，然后就是正宫抓到了这样子。然后那一场戏就是正宫也要抓，这样也要抓，我就浪费时间了。对，而且他很容易抓到。能不能让他讲完？你为什么要一直否定我？我明天就去当小三。没有，然后我们那场戏就是要生气，然后2个女人就要呼他巴掌，一翻2瞪眼，2个都这样甩了巴掌，这样走掉这样子。然后因为我真的吃了退烧药，我真的恍恍惚惚。然后检场大哥也很大气，他就说，因为我们拍巴掌戏不是常说借位吗？他就说不要。真打我们一次 OK，我就2个巴掌给他结束。然后我们想说哦好 ，OK， 然后是正宫先打，他就这样，你解释清楚就打了。然后检场大哥就这样，然后换我了，我就说你也给我说清楚，啪，真打。然后后来咔，为什么？导演说 NG 了，我说因为检场不见了。对，太远。后来检场大哥后面都有人把他抓住脚，没有啦。后来是导演就说，慧珍姐，不好意思，其实我们有请音效师，你不用自己配音，因为我是那种啪啪。然后我想说啊，我真的有吗？然后我就看，我真的啪了，而且我还啪得很自然、很大声，我就这样啪，然后就转身就走这样。然后只好 NG 就重来，然后一直跟检场大哥说对不起，对不起。真打 NG。对，而且真的是用情绪在打，你知道吗？哎呦，
真的，我真的就是把他当成那个对我不忠的男人这样子。所以他认为退烧药会，所以是245。对，好，来这一题我们请洪医师。答案是3、4。都错。真的是过敏哎。对，其实这有几个提示啦哈，大家可以了解。一个是说，其实他长期习惯服用哪一些药物哈，你会发现哈那个。第1名跟第2名的止咳退烧很少会长期服用，对，所以它都短期服用而已嘛哈。我们讲大家比较没有争议，应该是第4吧，对，大家都吃过安眠药，或你的长辈吃过安眠药，迷迷糊糊啊，有一些谵妄啊，或者说一些意识改变啊，这大家都可以理解。但我们讲长期是那种慢性的对大脑的那个抑制，因为它是一个中枢神经的一个抑制剂哈，所以这我想第4比较没有疑问哈。那我们讲说第3的抗过敏药，大家比较会觉得为什么没选呢？你们有没有想过那就是抗组织胺，就是你流鼻水的药，对不对？你有时候会感冒吃一颗白白黄黄，吃下去就昏沉沉的啊，那应该就也是有一些中枢神经的效果哈。所以我在想那个第3应该大家也都没意见嘛哈，只是抗过敏药大家有时候没有联想到是那个抗组织胺那一类哈。那另外一个叫消炎止痛药跟退烧药有没有可能？其实退烧药比较不会，消炎止痛药为什么会长期在使用？常常都是一些慢性疼痛或者是一些癌症的疼痛比较强效的这些。那强效的它除了一些消炎药，它常常会加一些像一些鸦片类的一些成分，才会让你没有那种痛的感觉。所以长期服用也会造成你的那个记忆衰退哈。是。那事实上除了这个，其实我们做研究，第1名最会影响到你记忆的是安眠药，第2名就有一个叫做乙烯胆碱，像我们有时候肚子痛啊，或者说频尿等等，这个药物也会造成我们的记忆的那个下降哦。那长期服用药物会造成记忆下降，我就想到我以前我当年轻的时候在守急诊室的时候。有一天中午送来一个50几岁的女生昏迷她是糖尿病的患者，然后她先生他平常大概都睡到8、9点，那突然间他先生发现奇怪。怎么这么好睡啊？10点都还没起床，11点还没起床，12点先生觉得不对劲，还是要把他摇一摇，就摇不醒了哈，摇不醒他就叫救护车送到我们的急诊室来。那到急诊室之后，我们第一个知道他有糖尿病，一定是验血糖嘛哈，那血糖只有32啊，就低血糖昏迷哈。那只要到50以下就很容易会昏迷嘛。那当然这种也很容易处理啦，就把那个针剂打一个高浓度的葡萄糖从静脉打下去，他血糖一上来，慢慢就有意识了哈。那当然他先生就把他的一些药物啊什么拿过来给我们看一下，其实这种意识改变除了血糖之后，有时候都是药物中毒，这个都要查一下。那就发现奇怪，他算一算他的血糖药，他一天才吃1颗血糖药，应该还有剩下14颗，为什么剩下2颗？表示他应该是吃错药。那他先生突然想起来了。他说啊，我知道怎么一回事。他说他太太因为长期有失眠的问题，所以他有时候1颗药没效，他有时候会吃2颗安眠药，但是效果还是不好。吃安眠药长期下来，再加上剂量过大，会迷迷糊糊。他说他太太最近记忆好差，你知道发生什么事？他说有一次他跟他太太吃完午餐。然后到了大概1点多2点，他太太问他说：“我们什么时候要吃午餐？”他明明才刚吃过午餐，这表示他连吃东西的那种短期的记忆都会忘掉，所以他有可能把那个他吃过的那个血糖药，他一天只要吃1次，他可能吃到3、4次。我觉得这个最有可能。好，当然这个是不是有其他原因？我们后来还是要收住院观察一下。后来收住院，把他的一些安眠药先停掉，血糖药那个先停掉，观察一阵子，记忆人就变得非常清爽。所以药不能乱吃，真的不要依赖安眠，不要依赖，那个就是依赖性的就不好。好，我们接下来我们下一题来，请出题。缺乏维生素 B 也会影响记忆力，请问尤其是维生素 B 几对记忆力的影响最大？我是联考，我连经济联考手吗？知道这一个，我是要考医学。小康，你知道维生素 B 有 B1 到 B 几？连这个B12，是不是？是吗？不是啊。B12不是眼睛吗？来写下来。我的天哪！B12 B 几？你觉得？哇你嘞！你这一题写对了，去签乐透了。哇，有没有范围啊？比如说1到34到终极密码，终极密码有没有？还是骰子给我一下好了。维生素 B，
维生素，这是1到12哦。我们常常看到新闻上是写什么维生素 B， 好像不管了。我觉得也是不错的。就猜吧。对，好难的。来，请亮牌。我觉得数字好哎，数字好。 B3，你是说地下街吃东西的？第三通常是停车场，不是什么 B12，什么 B 16，所以加起来 B8的慧 18珍说他刚刚说 B12，他们两个不是说 B12？不是那个广告歌“行一点0 B12”，那是点眼睛的啊。他就说应该是6。对啊。 6，哎，我们都是3的倍数。哎，真的。你们到底是啥？12还是6？好，听他的。哦，就12的一半这样。好了，12一半。 12啊，6啊，6了。哦，6啊。听他的。好，那我们请肖医师。 B3、B6都错。错。太难了啦！对啊，标准答案是错。哎，真的是 B12，真的是 B12，你看一开始讲到1到12，点眼药水的吗？你们两个唱那么开心，然后就答错，就答案在从小就听到可是那是眼药水眼药水啊，广告好成功。对啊，是啊，我们 B1、B2 哈 B6、B7很多东西，前面这些都是跟新陈代谢关系比较大哦。例如说我们柠檬酸循环里面就需要很多这一些维他命 B1、B2 这些来帮忙代谢，但是 B12它特别对于神经系统的修复有很大的帮忙哦，所以 B12呢，假设神经病变的话，常常需要补充，包括有时候我们这边神经痛。好，你看骨科医师开，他后面都会开个 B 群，特别是 B12要特别剂量下大，还真的是有一些帮忙。我要举个例子哈，我们假如要补充 B12怎么办？肉类非常的多，肉类 B12就很多，但是假如素食怎么办？对，假如吃素的话，要吃芽菜。豆芽菜，就发芽的时候，它会产生非常多这些相关的维他命。哦，那我举个例子哈，有一个67岁的，他电子业退休以后他要去当顾问，可是他本身呢有糖尿病，那糖尿病他控制的不是很好，好，他的糖化血素有点偏高了哈。那他每3个月要来做检查，我们发觉说他的脚怪怪的，因为我们用细的针去刺他发觉他没有办法感觉到痛。有没有？我们不是广告那个，没有感觉，你买那么尴尬。对，哎，那个就是神经病变嘛。那这个时候怎么办？我们要补充维他命 B12，结果补充以后它就比较不改善。对，他同时告诉我一件事情，他不是去当顾问吗？顾问老板会交代一些事情，叫他带一个 team 嘛哈，就说以前老板交代3件事，我总是会有1件忘记。好啊，但是自从吃了 B12以后，他说现在整个头脑好像比较清明哦，所以说，假如下次有神经的病变，说实在是要特别要补维他命 B12。假如是 B 群的话，B12通常量不够哦，要特别指明 B12。豆芽菜要大卖了。哦，豆芽菜，啊，对。好啦，我们最后一题了。那你们那么厉害是输定了啦。好不好？来，最后一题，请出题。什么疾病因为会造成大脑缺氧、血氧低、白天疲劳等问题，进而影响长期和短期工作记忆力？请问空格中应填写什么疾病？空格中填什么疾病？血氧低。刚刚是他那个胆子放进去。什么疾病会容易产生什么？大脑缺氧、血氧低、白天疲劳这些问题。长期跟短期。这个好像就太简单了哈，这题会不会太简单？真的吗？你确定？他还在讲，叔叔这个我已经写好了。要写的。好，来，答案。我也不知道。睡眠呼吸中止。你是什么？慧珍说是晕眩。你的眩不对了。好，呼吸中止，晕眩。来，我们请我们洪医师帮我们做。这个答案是睡眠呼吸中止。哎呀，那么厉害，这么厉我跟你害，讲为什么好不好？因为你就有经验嘛。其实我也开心不起来。对，因为我本身就是患者，是哦，而且是极重度的患者。因为其实差不多2、3年前，我老婆就开始跟我讲说，老公你睡觉的时候就是呼吸都会卡住，有没有？大家会不会有没有看电影？主角会突然这样，比如睡突然。
那种醒来，大家都有看过电影会这样，真的吓到，所以我就开始上网开始找，发现有一个地方，可以去做检测，而且它上面还写说是免费的。其实我真的有点半信半疑。我们都知道，其实像这种睡眠中心啊，你要去预约，大概至少都是3、4个月以后，你才预约得到。对，他这边是可以随时去检测，而且又免费。那我当然就去啦。去了以后发现他们跟我聊天的这个态度是非常友善，而且非常详细的。他就开始帮我做一些简单的检测，比如说量脖围啊这样。那发现我的脖围真的是比一般人的就是粗了蛮多的。是，对，那肉眼看得出来。那他们的这个睡眠技师呢，所以他就借给我一个机器，就大概这么小小的一个机器，这样子让我可以回去自己做一个居家睡眠检测。其实也很简单，你就带着那个机器睡一个晚上，就这样就好了。隔天把这个机器还给他，那他们的睡眠技师就会开始帮你分析这些数据，然后而且很快，5天你的报告就出来了。看了报告以后才发现，真的吓死了。几个非常重要的一些数值是像 AHI 值。我这是80，意思就是说1个小时里面我呼吸中止80次。1个小时也才60分钟。对 ，AHI 值只要是30以上就是重度，所以那个睡眠技师就说你这个大概是你随时都会走哎。然后还有接下来我的白包随时要准备好。还有后面更可怕，一整晚睡觉打呼超过1700次，我平均血氧是在60。哇，好低哦，很危险的。因为其实像那个，因为新冠肺炎之后，大家对这个血氧其实对，你可能只要降到90以下，你可能就要送医院了，就要救护车了。对，所以那你怎么今天还在这里呢？我也觉得老天算是蛮眷顾我也觉得很可怕。大家会想说，是不是据点很少？没有，它有100多个据点，所以是非常方便的。那当然，我就拿了这个报告去看医生，然后医师就建议我说你要带这个正压呼吸器，是大概也就这样子小小一个盒。我知道，叫他就晚上睡觉的时候，对，帮助你氧气吸收。是，对。可能我一开始也想说，哇，那个带这个睡觉好不好睡啊什么的，带了以后发现其实真的是还是不会有太大的影响。最重点来了，隔天醒来以后，我的身体自己就会告诉我说你睡饱了。这个感觉是我多年来没有过的。那我觉得这个地方也很棒的是，就是他都会给你做很好的一些卫教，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一些卫教，所以我觉得就是非常的详细。其实，在台湾有呼吸中止症的这个民众大概有70、80万人这么多，很多。那为什么会有这样的情况呢？大家可能都会有所谓的打呼。对。那打呼打鼾其实只是呼吸道部分变窄而已。对。那这样呼吸道变窄，流速变快就会共振嘛。那大家试想一下，假如它继续变窄到一个程度，完全塌掉了，就没有声音了，这就叫呼吸中止症。那睡眠呼吸中止症会导致你睡觉的时候一直缺氧，大脑为了防止你睡到一半翘辫子，所以会发出一个很强烈的这个微声的讯号把你唤醒，所以有可能会突然惊醒、呛醒、咳醒都有可能。所以睡觉的过程中，第一个缺氧，第二个睡眠周期不断被中断就会产生一系列的问题。那轻则是白天的这个注意力不集中啊、嗜睡啊、很想要打瞌睡这样子。那重则可能会导致一些身体的疾病发生，包括难治的这些高血压、心肌梗塞、脑中风、糖尿病。甚至忧郁症都有可能，还有刚刚提到的这个认知功能啊、记忆力的退化所以我们常会说了就是打鼾，小心越睡越鼾所以大家一定要重视这个问题。其实不用担心在医院需要排太久的队，现在其实也有提供一个居家睡眠检测让你把机器带到家里，自己在家里做检测就可以了。这样子的一个睡眠生理检查会告诉我们一个结果，就是这个 AHI 数值。那刚刚有提到了，这是1个小时内呼吸中止的次数。那一般来讲，5以上就是诊断睡眠呼吸中止症了那按照5、15、30分成轻中重度了。小哈80是什么意思？对，是说看到80真的是极重度的一个状况。你没有在表格里耶。那不过我想大家也不用太慌张了即使你有确诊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，现在其实有一个很好的治疗方式，叫做刚刚提到的这个正压呼吸器。你可以把它想象是一个空气帮浦，把空气打进你的呼吸道，把你的呼吸道撑开维持你这个呼吸道的这个通畅，不会睡到一半
塞住产生一系列的问题。那即便你佩戴不适应戴得很不舒服，其实现在都有很先进的手术可以治疗。哦，对，手术其实也可以治疗。那改善这个睡眠呼吸中止，不但可以让你这个白天精神变好，也可以降低这些慢性病发生的这个风险。是，一个晚上不打呼了，不会被吵，完全不打呼，我真的觉得很厉害。好吧，今天我们的成绩呢，毋庸置疑的，一路赢到底，一定会答对哈！恭喜了哈！来，小哈，今天我们要直接惩罚了，好吧？来了，惩罚是什么东西？什么节目？这是什么？这什么惩罚？根本就是好，赢了还有饼干吃啊！而且你要加绿茶。对啊，让你提振精神。对啊，转一转，看一看，哇塞，绿茶，加绿茶哦，对，最好会这么好加今绿茶。天说吃绿茶能够帮助什么记忆力啊？哎，还蛮香的。真的，你要不要来一口？我哎呦，呼吸中止症好了。吃瓦萨比能够促进你的呼吸啊，对不对？我要补空了。好了，吃到这样就可以了。对，记忆力不好这件事可大可小。对。就万一没处理好，像忘记关火，多可怕。对。然后甚至到后来呢，影响严重的记忆力，造成生活不便，那就不好了。好了，今天我们就借着节目呢，找出了偷走你记忆力根本的一些原因。好，大家很重视这个问题，好不好？好，谢谢大家。别忘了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并按下小铃铛看我们最新的影片。如果想要收看更精彩的内容，记得选旁边的影片哦。